这个没有警醒，这个喉咙没有声音。阿门。不知道录继续，这个声音进不去。可以。因为我上礼拜就开始有点怪怪的，这个就是跟问谢弟兄，他说应该不是感冒，只是喉咙感染，还有什么过敏，我就大懒惰，不知道，没想到哇，这个今天不可收拾，所以等一下这个听天由命，大家要好自为之。我能讲多久就讲多久。阿门。好，那今天希望能够把诗篇，你们听得见吗？阿门。清楚，声音清楚。OK。阿门。好，今天希望能把620篇能够结束。不过这是希望，我常常说这样的话都不能逾越，所以我们还要说都不在我们。我们要仰望圣灵的说话。阿门。不是我们自己怎么定规的。阿门。好，我们还是把这个经文读一下。有5节，弟兄们说，心里话，对，好像喜安山永远存在，绝不动摇。众山怎样围绕耶路撒冷，耶和华也照样围绕他的百姓，从今时直到永远。恶人的杖必落在义人的殿份上，免得义人伸手做罪孽。耶和华，求你善待那些为善和心里正直的人。至于那些偏行弯曲道路的人，耶和华必将他们和作孽的人一同带去受洗。愿平安归以色列。阿门。谢谢。那么这是第三大点啊，就是得坚固。比如说到这个奉献，所谓改变最大的数字。我虽然讲了很多，但是我不大相信弟兄姊妹这么容易能够把这个观念注入到我们里面，因为这不是我们对奉献的观念。我们对奉献的观念，虽然我们口不敢这样说，不好意思这样说，但是差不多我们的肚子里啊，深处都是这个观念。什么观念呢？就是我们的主耶稣太贫穷了，太贫穷了，所以怎么办呢？就需要大家来奉献钱财给他，这样啊，教会才有钱用。那第二就是我们的主耶稣啊，太软弱，对不对？全世界的工作都需要这么多，他怎么做得来呢？所以啊，就需要我们做免费的义工啊，对吧？像陈医生就是最佳女义工啊，也有跟出去的。你看他一回来之后，马上已经写了一篇很棒的报道，你们有没有看？都没看，到底有没有看？都没看，到底有没有看啊？阿门是一个非常灰色的回答。阿门，我觉得不行，我这个人有点龟毛，这个讲开歪歪的感觉有点怪，你们要不要调一下？让我心里有障碍。好，到底有没有看？你看，你可以有3种答案：第一个看，第二个或者第一个诚实的说没看，第二个安慰的说我马上会看，第三个就是说已经看了。1、2、3，一是什么？我先讲完。一是什么？还没看。一还没，这个一还没看有点不好意思啊，这个太傻了。好，3是什么？已经看了。已经看了。张淑珍一定看了，因为他是我们国立编译，什么编译馆上，对，那你也看了，还有谁看？你也看了，你很感动啊，让百忙之中有人看了，你看弟兄们都没看吗？那你们至少答2嘛，对不对？我回去马上看，不答呀，不要写。哎，回去要赶快看啊！那个，那我问你啊，你那个写了这么一大篇啊，他是真的很用心啊。因为我当然嘛，这个我自然很注意，我主任的那段信息他写的，我就吓一跳，他这个都写进去了，对不对？还是你做梦写的？对，他不得了，我主任那篇啊，其实也没什么纲要嘛，对不对？也没什么特别什么，我就这么说，他都写进去，而且的确重点各方面都写进去了。好，那我的意思也就是说，我们对奉献的观念，第二呢，就是主耶稣啊，太忙了。
对不对？那没有人手，怎么办呢？所以我们就祷告，主啊，我愿意把自己奉献给你，对不对？这个我们不愿意无条件的来为你做事啊，这些都是我们对奉献潜意识里面那个不高品的观念。那跟弟兄姊妹一样，我们读完这3篇10篇之后，我盼望有一个高的观念注入到你的里面。奉献是什么呢？奉献就是为着叫我能够在主的手中成为一个让他能够来保守我的人。阿门。多少年轻人不敢奉献，为什么？因为他说我奉献之后做不到怎么办？对不对？你看，这就说出他这个奉献的观念有问题，对不对？主啊，我愿意奉献自己，今年带2个人得救，那我可不来了。那我带不到怎么办？那我就问你，你奉献了没有？我奉献了。那我说你奉献了，那责任在谁呢？我有点怀疑你们是不是听不见我在说话？那为什么没反应？为什么？你有没有听见我的声音可以吗？那你懂吗？比方说我奉献自己，今年我要读经，对不对？读10遍，对不对？不敢奉献。那万一我奉献到最后都没有读，那不是，那怎么办呢？那我就问你为什么不敢呢？因为如果你奉献，结果没有达到，谁的责任？都不敢答就比方说我们是3篇10白讲，因为到最后你的观念还是我奉献就是显卖身契嘛。什么叫奉献？就是主啊，我躲你也躲不掉，逃你也逃不掉，卖给你了吧，对不对？反正到最后死活摆烂就对了。你看我们对奉献这个思想，都是非常非常不合乎圣经，是不是？奉献的意思就是什么？奉献就是我看见我不可靠。这个大家都懂啊。你可靠吗？大强，虽然你的名字这么强，你可靠吗？阿门很灰色的，阿门就是我可靠。你具体的到底可靠不可靠？不可靠。这个大强这个名字叫他很难屈服啊。我名字叫大强，叫我不可靠，这口气怎么咽得下去？那我就告诉你，我们就是不可靠，改名改运也改不了我们的个性，对不对？好，所以呢，奉献的意思就是说，我看见我的不可靠，我看见我的这个经不起各种的要求，所以呢，我就愿意把我自己交在主的手中，对不对？让主来负我一切的责任，对不对？这个叫奉献。所以最后这奉献的结果，就是叫我那个最大的祝福，就是叫我这个得坚固，对不对？因为是奉献是为了叫我能够蒙主来保守，对不对？当主这样的来保守我，你要知道，你所经历的最具体看得见的第一个保守，不是主耶稣亲自显现来保守我，乃是弟兄姊妹。所以最后这个第3篇就是125篇，他就讲这个奉献得坚固。他非常非常实际，他一开头说，信靠耶和华的人，好像锡安山永远存在，总不动摇。众山怎样围绕耶和华，围绕耶路撒冷，耶和华也照样的围绕他的百姓。换句话说，我们已经说过，众山是指的谁呢？众山就是不是指的你在教会里找一班玩伴，教会里面有很多的伴，对不对？有的爱世界也来教会，但是玩伴。懂吗？聚会他是不来的，追求他是不爱的，但是你要去爱世界，他很有兴趣。你要把自己搞在这帮人中间，那你就是自己报废自己。主要保守你都无从保守，因为你把自己摆错了一个环境，对不对？但是你若在众山，我说过，山就是众山就是那个独一锡安山的复制，也就是天的复制。锡安山就是表这个主天。对不对？如果我周围围绕的是庄桥，它也是天，对不对？围绕的是元洪，它也是充满了天。抱歉，我忘了。东河，它也是满了天的感觉大强，对不对？它也是满了天的感觉，对不对？前后左右，围满的都是充满天的感觉、天的口味、天的气氛的圣徒。我问你，我是不是自然就得坚固？我讲我是不懂什么叫做天，对不对？如果我周围充满了天的圣徒，
对吧？天就是要属天，对不对？所以上次我记得我结在什么？就这样的，但愿主在我们中间恢复早年啊，我们中间非常好的家风，这些东西我看到，我们很多年不知不觉的失去，现在那个失去是容易，要恢复就不简单，对不对？比方说我们需要恢复什么？我随便举例，第一个我最有感觉的就是你要恢复读经的家风，这个应该是我们的家风，主恢复神的家，教会是神的家，神的家应该有一个家风。就像人在地上的家，我们常说叫什么书香门第，对不对？就比方说这个家啊，它有一个家风，懂吗？这个什么家风？爱读书。好，那教会我们特别今天说我们是主的恢复，对不对？我们应该有一个家风，弟兄姊妹爱主的话，而且那个爱不是抽象空洞，真是爱读主的话，而且对主的话熟悉。对主的话有丰富的装备为荣耀。我以前曾经说过，我还记得那次我在日月潭讲过类似的话。我说我们这一班弟兄姊妹在主的恢复里面，我们有心，我们爱主。如果我们来在一起，还谈来谈去的，竟然还是你的薪水高啊，我的薪水低啊，你的职位好啊，我的职位不好，这是一个极其可羞耻的事。你要觉得羞耻。对不对？这算什么？我不是为着这来了认识弟兄姊妹，对不对？我愿意来到教会，我愿意来到这一班倾心追求的圣徒中间，乃是为着来了一同更多的追求主。所以我们应该要有这样的家法，有圣经，对不对？弟兄们应该趁着年轻的时候，对主的话就非常的熟悉，一遍一遍，不是随着你的兴致东挑西挑，东挑西挑的读，那都是。我不愿意说的太厉害，那个意义不大。那第二个，我们应该有读书报的课，对不对？这个不要那么斤斤计较，要买个书报都要等特惠的时候。为什么？因为特惠的时候书报就来了，然后都是大特价。哎呀，这个有的人你把这个钱看得这么斤斤计较，我问你吃顿饭有这样去计较吗？对不对？你买一个东西有这样去计较都没有，而且都是讲抢快。对不对？不管它贵多便宜，2块钱，免得慢了就买不到。但是弟兄姊妹，你要觉得很稀奇。我们一说到这个属灵的东西，比方说买一点书报啊，买一点属灵追求的刊物，我们很计较，很舍不得，对不对？弟兄姊妹，原来我这么讲，到现在我们主日早上好多弟兄姊妹连买诚心圣言都舍不得花那个钱。我觉得这些东西都是一个非常不健康的情形，对不对？好，我可不是替书房推销不要搞错了，我给他们没有管理。那第三，对不对？我们应该满了，你们还听得清楚吗？我们应该满了渴慕与主交通的家风。早年在我们中间，我们不是只讲十字架，你去读前面，我们前面弟兄他们或者姊妹们他们的传记或历史，你会发现他们不是一般只讲十字架，他们是一般真正活在十字架底下的。我们都知道最有名的就是尼泊神嘛，对，他不是每一周都到何叔面前，何叔从来对他没有好话，都是责备，对不对？这种事今天在我们中间不会发生的，因为什么？他敢责备，将你2下不去问，对不对？给你一下，我不是我。这次你想给你一点光照，那我灰心，我失望了，因为这些都说出我们今天不健康，对不对嘛？这个若是我们是一般在属灵上健康的人，我们应该欢迎老练的社会，给我们有光，给我们有医治，给我们有调整，给我们有拯救，对不对？特别是像在座你们都不是幼嫩的、幼稚的圣徒。对不对？还有国小国中这个肉签的年龄，或者属灵的年龄，你们在座刚得救1、2天的也不多嘛，对不对？那不应该是这么一个，好像在一个属灵非常幼稚的阶段，对不对？我们应该要有一种的度量出来，我们愿意让弟兄们对我们说一些诚恳的、真实的话。当然我知道这不容易，因为就是在尼弟兄那个时代，他说过，那个时候尼弟兄是很有本事拉人的。他在学校读书的时候，1年就把全校的同学带回去，
因为他是很厉害，弥陀神力。那后来他就带很多人到和收教室里去，60多个人，60多个人，他很兴奋。然后呢，这个和收教师啊，他就把这些事写给英国一个他很帮助他一个前辈弟兄，叫潘唐弟兄，非常属灵的弟兄。潘唐弟兄也很属灵，他也认识和收教师，因为他知道和教师是一个非常不留情的人，他对你说真话，绝不保护。他就要写信，他说给何教师，他说看10年之后，这66个人，好，在看10年之后，这66个人还能不能剩下6个？这个倪弟兄后来自己做这个见证，他做这个见证之后是10年之后，他说我可以告诉你，今天是10年之后，连6个都没剩下，只剩4个。那这是倪弟兄当时做见证，只剩4个。到后来，是不是真的还有这4个都不知道，对不对？那我讲这个就是让你这个不简单。那今天我们在我们的信息里面，左一篇十字架，右一篇十字架，对不对呢？这个都是十字架。那弟兄们，这个东西不代表什么？所以基督教也讲十字架。那重点是什么？到底啊，我们有一个这样一种的家父，你愿意成为一个被破碎的人，你愿意成为一个被了结的人。你愿意成为一个在主面前，懂吗？这个不断的让他十字架在你上来致死你所有天然的肉体，对不对？这要成为一个家父。好，我不能在这里一一细说，但你要知道，你要成为愿意、渴望成为这样一个在十字架底下不断的让主做工的人，你必须建立一个与主祷告交通的生活。主可以给你很多生活中的环境来破碎制度，但弟兄姊妹，这些环境啊，就是苦难的环境或者为难的环境，很可能到最后不是破碎，反而是叫你更顽强、更坚决，对不对呢？所以外邦人都有这句话：天将降大任于斯人，必先苦其心志。这是没有神的人讲的话，懂不懂？天将降大任于斯人，就先苦其心志，然后什么身体发肤什么一大堆的，什么劳其筋骨，然后饿其体肤，什么空乏其身，啊，这个太文言了，我都听不懂，还搞懂一下，叫他的喉咙沙哑。我现在就是正在受折磨，对不对？那弟兄姊妹，为什么？因为这样磨练你的心智，磨练你，叫你更坚刚。弟兄姊妹，连我们的弟兄姊妹有的时候说外行话，都说主最近在磨练。我告诉你啊，这个话就说出这个人的观念有问题。主从来不磨练，主磨碎你。都听不懂。你听见没？主根本不想磨练，懂吗？主恨不得快磨碎你。进来了。但是呢，环境不是决定的因素。什么是决定因素？十字架。懂吗？你要面对环境，你没有碰到十字架，你就更坚刚。兵来将挡，水来土掩，逢山架什么逢山什么还有遇水架桥，好，来吧，干啊！到最后你就要连主都骂你，没办法。所以你知道，有的人啊，一生爱主，到最后被主打到只剩一口气淌出来。真可怜。为什么？因为他太强，所有的环境经过他，不但没有把他打死的这个破碎了结，反而叫他更坚强。主不要我们天然的坚强，对不对？好，那你要知道，环境能不能磨碎，就是破碎了这个天然的人，叫我们经历死而复活，是根据在环境的过程中，你是不是一个有十字架的人？那我就问你，你如果不是一个与主建立祷告交通生活，或者你说我有祷告什么？就是我什么事都交给主啊，我没工作了，求主给我工作；我没薪水了，求主给我薪水。这个都是天然祷告，懂吗？当你遇到环境的时候，挫折的时候，击打的时候，你能不能跟主有一点交通？什么叫交通？不是主啊，救命啊，赶快把这个环境磨走，那也没有。你要跟主交通，主啊，你到底要我学什么？在这样的一种情形里面，你到底要光照我什么？
在这样一些不合理的事情临到我的时候，你到底要我认识我自己到什么样的情形？阿门不阿门？你们到底能不能懂？这个是完全不一样，清不清楚？借着这些环境，主是要让我们看见我们的有限，要让我们看见我们的脆弱。大强弟兄也在，对不对？是要让我们看见名字可以取大强。其实我这个人是不堪一击的，对不对？我们早早看见这个，我们就早一天能够让主重新把他在复活里的新生命建造在我们的身上。弟兄们，那就太宝贵了。所以弟兄们，你若不是一个有祷告与主交通生活习惯的人，你很难来经历这件事，懂吗？好，我不在这里多说这些话。那这边，但是弟兄们，你要知道，当你把自己奉献，你来经历这个所谓主的这个坚固保守。我刚才已经说了，你在哪里来经历呢？你乃是在众山中间。众山就是说，在你的周围这班弟兄们，他们也是爱读经的，他们也是爱祷告的。他们也是爱追求的，他们也是羡慕十字架在我们身上有工作的人。若是你周围的人都是穿着花枝招展，这个手一摇，哇，不得了，都是名牌的表，对吧？然后口袋拿出来，哇，不得了，都是名牌的手机。像我这个手机拿出来了，我后来才知道多逊，我已经觉得进步的不得了，对吧？这是我女儿送给我，我从生下来到今天，我从来没有自己去买过一把手机，都是人家送给我，是吧？所以我第一把手机那时候还要往贴签，我还觉得蛮帅的，我还要贴签。年轻人看到，他说：“刘哥，你还在用这种手机吗？收起来，收起来。”然后说，我站在你旁边，我都觉得跟着一起丢脸，我才知道多丢脸。那现在我换了这叫智慧型手机，这个后来我才知道很逊，为什么？因为人家觉得刘哥，你知道你这是一代很老的智慧手机，以后不要拿那么高。自己偷偷看，丢脸对不对？这个我的意思也就是说，假如今天我们青年弟兄姊妹来在一起，对吧？左一把手机，右一把手机，对吧？都来比来比去，大家只有兴趣搞这些，对不对？这就是一个极其败坏的家庭，对不对？但是若是我们彼此来在一起，装球问我，刘刘，你读了几遍？我们现在都问。那外行一点知道还不懂什么读了几遍《红楼梦》啊？那你看这一切都完了。我们早年的时候根本不用，你读了几遍？马上知道，就是在问设计嘛。10遍，你读了几遍？20遍。我跟你讲，以前不是全时间的，以前早年我那时候也在职在职那个，在努力做事，因为我们结合文化新来的，我们有很多术语我要解释一下。那我也上班懂了。就我们那时候在职年轻人告诉你，这个随口一问读个20遍、30遍的大有人在。那时候还不是读经而已，背经背经还不是背一节一节，那么东一节西一节，这背也不是一张一张，我们那个时候背一整卷，当然都假装听不见。你今天喉咙哑得太严重，我听不见你在说什么。到底有没有我听给我？没听到。我们那个像提摩太前书我们都背过，后书我们都背过，懂吗？有的人斗大的胆子，马太福音都给他去背，28章希伯来书，你知道吗？最难的一卷，我也背，但是没背完，太难，那真的太难。但是希伯来书你现在讲头几章我很熟，背过吗？反应，那我也讲手机吧，我现在这。我不懂，你们现在最新式的手机叫什么？现在手机看打架厂牌。还有厂牌最夯的厂牌是什么？他蛮单纯啊。这现在知道都不敢打，因为大家都敢打。好，弟兄姊妹，能不能求主得主？我们人因着跟我们在一起，不是被败坏。人因着跟我们在一起，乃是被主得主。可以吗？好，众人怎样围绕耶路撒冷，耶和华也照样围绕他的百姓。但是我们必须成为众山。我在说，山就是连于天，
众山就是天的复制，对不对？对不对？这一篇是连着上一篇的。如果你是一个雀鸟，可是呢，你竟然被网罗网住了，我跟你讲，你永远不可能被复制成为山。鸟的功能就是飞嘛，对不对呢？创世纪到了第5天的创造，对不对？先是海里的鱼，然后呢就是空中的鸟。对不对？为什么不是海里的鱼被网住呢？就是前一篇是他不讲，对不对？我们就像鱼一样啊，这被捕鱼的人网住。因为你要知道，截获你生命长到鱼的阶段，撒旦不怕，因为你不能影响别人，你最多自己受保守。你是一个鱼的生命，你对到海里面世界的海里面，你不被海所影响，你只能独善其身。但是呢，你在这个鱼的生命再往上走，长成鸟了。你就天天往天飞，你就有可能成为天的复制，懂吗？使你成为山，成为众山。弟兄姊妹，你一成为众山，那撒旦的工作就困难了。所以上天是讲说，撒旦像捕鸟人，我们是捕鱼人。你看这稀奇的事情，我们是捕渔夫，他都没反应。彼得不是跟随主吗？对不对？主就说：“彼得，感谢主，从此以后你要得人如得鸟吗？不是吗？对不对？得人如得鱼。我们要比撒旦更先一步来得罪人，对不对？当人还在世界里的时候，我们就要下来把他打上来。但是你要知道，当人一被打上来之后，阿门。他就开始从鱼逐渐要长到鸟的生命。练到不是这样子，或者练飞嘛。要飞翔，他就离天近。就是你现在开始建立祷告的生活，就是你的羽毛开始长，翅膀开始长。祷告生活不好建立。有的人3分钟就说。我现在才知道今世是何等的漫长，你今世何等漫长，永世更是没有时间的，你怎么过？对不对？我姊妹讲的最有意思，她说一祷告，膝盖就像装了弹簧一样。她不是讲她蛮能祷告，我说年轻人常常一祷告，膝盖就像装了弹簧一样，跪不下去，咚就弹起来，咚就弹起来，对不对？然后祷告半天，觉得好久，一看表。怎么才3分钟而已？弟兄姊妹，我跟你讲，那个不简单。等你真是像你祷告，你有飞行的能力的时候，撒旦就像一个捕鸟人，懂吗？张起网罗来，就叫你没有办法成为一个腾空飞行的人，对不对？你只要不能腾空飞行，成为这个超越的人，你就很难成为天的复制。对不对？所以这里讲说这个众山，求主得主，我们要成为一般被天复制的众山。那现在我继续往下讲，第125篇第3节，恶人的杖必不落在义人的业份上，免得义人伸手做罪孽。这上次其实我讲了一些这里说到恶人就是无神的人。你知道圣经里面评断善与恶，它不是只根据行为，它是根据信仰。你是一个无神的人，就是恶人，因为你所有所做的都不讨神喜悦。你是一个有信主的人，就是善人，对不对？因为我们因信而称义，清不清楚？好，恶人的杖必不落在义人的业份。上次我说过，业份就是指的你一得救之后，照着旧约的律法，每一个得救的人，神就要给他一份，这旧约或者说旧约，每一个以色列家的人，神都给他一份的地，那个地就是表征包罗万有的基督，这样他可以在其上来经营劳苦，长出更丰富的收成。要清楚吗？好，那个地是属你的，你要在上面劳苦。但是问题在这里，若是也不懂得保守自己在众山之间，换句话说，你也不读经，你也不祷告，你也不老追求，你也不老经历，愿意经历各种十字架的工作和对付，那这个地给你，不是就白给了吗？对不对？你说可是我没有时间，我没有心情，为什么我天天加班？为什么我还兼第二个职业？为什么我还去补习？我还去做这？这就叫做你让恶人的杖摆在你的地上。懂吗？
所以说恶人的杖要落在义人的业份。恶人的杖是什么呢？杖啊，在表征里面，第一个杖表征什么？管辖。清不清楚？杖是管辖，旧约啊，有人手中杖就是权柄，杖是权杖，杖在我的手中，就表示我有管辖的权。清不清楚？那第二呢，杖啊是作用什么？就是量东西用。它这个杖有一个固定的尺寸。你记得这个启示录11章，那里讲到耶路撒冷被外邦人践踏，那个他们就用杖来量这个耶路撒冷，就是这个地上的耶路撒冷，到主再来之前，整个耶路撒冷要在被毁，被敌基督和他的军队懂了，也被他们来占据。那里就用这个表征的说法，就是他们要用杖来量这个耶路撒冷，什么意思呢？就是被他们量过的就属他们。任他们来糟蹋，任他们来毁坏，任他们来践踏，弟兄们，这是一个很不正面的词。弟兄们，换句话就是说，这里主已经把他一切的丰富量给你，成为你的基业了。弟兄们，你要奉献自己，成为一个愿意在这个地业上经营劳苦。别让我跟你讲，同样都是在主里面，对不对呢？一个10年的弟兄跟另外一个10年的弟兄得救10年的，不会都一样。开头第一天都一样，得的基督都一样。我跟你讲，2年之后就可以看出，5年之后更明显，10年之后那就那个落差就非常大，完全在于看你怎么来面对你的地业。你在这个地业上不劳苦，天天忙别的，我没有时间来劳苦，你这个地就荒地，而且这个地会越来越荒，懂了？开头长草，你光靠除草你就很可怕。再来呢，石头，有人看荒地就爱丢石头，懂了？哇，丢石头，哇，石头都出来，然后什么人都上去践踏。你知道，这就是马太福音13章啊，那里讲那个地啊，各种的土的光景，对不对？为什么这个土会变成路边的土呢？各种的车辆压来压去就变得很硬，因为这个地啊不分别给主，什么人都可以来践踏一下，什么车都可以来过来压一下，对不对？我告诉你，你要分别你的耳朵，懂吗？你不要看着一般弟兄姊妹散会在那里说了一圈，哇，谈得很兴奋，口沫横飞啊，每个人脸上都是口水啊，都是对方喷的，啪，我喷给你，喷什么？哎呦，你的手机好吧？喷什么？哎呦，你今天买了新车，喷什么？哎呦，我快要可以贷款买房子，喷什么？哎呀，我明年就可以调薪了，弟兄姊妹，我告诉你啊，这都是彼此在喷口水，你要顺别你的耳朵。迷人兴趣凑过去，哇爷啊，踩他一脚！我跟你讲，这就叫做叫你的地成为一个硬的地。你让各种的车辆压过来、压过去，各种交通嘛，你不分别这些交通，我们常常名词为交通嘛。哎，比方散会我跟你交通，散会就不知道在讲些什么，都是世界的东西，都是什么？我是举例，不是说真的。对不对？我们没有分辨，也过去左听右听。你说听一下有什么关系？我跟你讲，你听一下没关系，听2下，听3下，久而久之，到最后你这个人就麻痹，甚至到最后你也参加进去。阿门吧，对不对？这就叫做路边的光景，你要非常非常小心，弟兄们，求主叫我们的心向着他贞洁，贞洁，保守贞洁，所有主所不爱的，我都不要去听。对不对？我愿意分别我的耳朵。大家清不清楚？好，否则你就是让恶人的杖落在你的地业上。好像大家还是不大懂。我不是说你们绝对不可以加班，不要轻易加班。有的人是钱赚的不够，所以拼命加班，这就是出卖自己。懂吗？我不是说不可加班，你们不要误会我意思。对不对？一定都有，我上班的时候也会遇到这些。但有的时候，有些人可能是钱赚得多，哇，在那个疯狂的加班，你这就是叫做恶人的杖落在你的地业上。我刚刚说过嘛，杖就是管辖，对不对？对不对？杖就是管辖。第二，杖就是量度。你说，哎呀，我今天这个月哎，我缺钱用，我多加几个班有什么关系？你就是让老板的恶人的杖开始量嘛。这个月祷告聚会不要去，没关系了。哎呀，还有什么不要去呢？主日还去就好。我想你只要一开始让他量，他只会越来越多。下个月呢，小孩也不用去了，再加上周5的也不用来了，再加上晨星也不必了，再加上
主日也不用周周嘛，一个礼拜1个月去2次，多了。在以后就是每年来一遍，有始有终就好。我们现在真有这种原则，每一年到了年终就这叫有始有终。你懂吗？年终就是年头嘛，年头就是年终，对不对？那就是说出他让恶人的杖落在他的地上。哎，我们对多少属地的权益斤斤计较，对不对？属地的权益，我们看着咳嗽有感觉，绝不吃亏，该我的绝对不手软，不该我的，若是有机会，我要拿他一笔来。阿门不阿门？那弟兄姊妹，你有没有看见？你还有属天的权益？但是我们属天的权益通常无所谓。这边他说，你不要让恶人的杖，你凭什么让他来定规你该有多少句？这不是他该来定规，这是你在主面前应该为自己来定规。你的家里若是有不信主的父母，他永远可以替你定规。你们不要这么疯狂好不好？你走火入魔太牛了吧？你何必这样？你1个礼拜去1次做礼拜就好，或者一个月去1次就好。我都遇过这个情形啊！我爱主的时候，我爸爸还不信主，他就是常常这个几乎每天啊，后来都在盯我。这是你每天，我那时候我们诚心嘛，每天诚心不是电话，是到会所，你知道吗？我们在会所每天在会所诚心，再迟到6点半到7点半，整1个钟头。你就知道我们早年为什么今天我们属灵上这么强。疯狂的祷告、操练、导读、读主圣经，然后去上班，清不清楚？好，我爸受不了啊，就觉得你干什么需要这样吗？反正讲的话都是什么的等等等，对不对？那再大感觉1个礼拜去1次主日聚会已经够了，已经。对不对？我问你，你的第一页该有多少？是应该谁来定规？是你的父母吗？是你的老板吗？是你的上司吗？是你的朋友吗？弟兄们，他们都没有权利，他们都没有资格，该来替我们定规，放在第一页，清不清楚？所以这里恶人的杖必不落在义人的业份上。我再要说，这就由不得你。如果你不围绕在众山中间，你到时候只有头上。老板的脸色稍微严肃一点，同事之间稍微排挤一下，我跟你讲，你很容易就投降。你必须要把自己摆在众山之间。好，我继续往下打。这个恶人的杖一落在义人的业份上，会发生最可怕的事就是什么？就连义人都伸手做罪孽。上次我就讲罗德是一个最典型的代表，对不对？这个我今天不再重复了啊。好，第4节，耶和华求你善待那些为善和心里正直的人。那么换句话就是说，这里有2件事平衡我们的属灵。2件事是什么？一个是外面，一个是里面。这2件事必须要配合的起来，要配合的起来。有的人说，弟兄姊妹，我是没有时间了，但是我的灵与你们众人同在。这种话偶尔讲我们会感动，每次都这样讲，那你就在骗自己，对不对？因为你说我虽然不能来，对不对？我虽然不能追求，我虽然不能聚会，但是我的心是爱主的，对吧？那这个你不能一辈子不聚会、不追求、不什么，都说主啊，其实你知道我的心是爱主的，那就是到来世的时候，主就说我真相信你的心爱我，好好到1000年里去，痛快快乐。那没办法，因为你的实行跟不上，你的实行完全跟不上。就像那个小孩，他天天对爸爸妈妈讲说：“我其实很爱读书的，很爱读书，你都不知道我多爱读书。但是我不上学，我非常爱读书，但是我不做功课。你都不知道我太爱读书了，但是我不要去考试。那你知道留级吗？你知道留级吗？因为你的心跟你的实行配合不上。一个人不能，也不可能，也不会因着有心就从学校毕业。对不对？各位学长，你看连你那个补习班都一样，不是，你那不是补习班，那叫才艺班嘛。
对，有一个才艺班的小朋友，他来交学费了，对不对？然后他都不来了，到了学期结束的时候，他不能毕业嘛，对不对？所以你要知道，他不是只有心问题，但是呢，你要知道，你没有心，仅仅做外面的事也很难。所以这里讲说，这个求你善待那些为善，为善是指的外面的实行。还有呢，心理正直的人，心理正直是指的内在的态度。对不对？你来聚会来了，但是你在聚会中啊，满脑子想着等下散会之后，我要去赶一场满场电影，今天是最后一次优待票价。那你今天这个会大概差不多，我说差不多，我没有说到底啊，差不多。你们听得懂我在讲什么吗？我的声音现在还可以吧？这个是收音机哦，我竟然还能讲到现在。如果是你坐在这边，你满脑子想的就是刘弟兄今天最好讲短一点，拜托，求主你管制他的一切，用你的杖来量住他的口，千万不要让他讲太久，因为那个电影是9:40。我还骑着摩托车赶过去，还不知道买不到票，对不对？那我觉得今天这场聚会，我不是说你白来聚，比不来好，但是差不多等于白来，懂吗？差不多等于白来。那要差不多等于白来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比不来好，因为不来就无药可救，懂吗？来了还有希望得救，因为可能到最后一秒你忽然悔改。然后我有一句话特别摸着你了，感谢赞美主，至少你还得着一句话，王，对不对？所以说你们上班来不及晚点来没有问题的，你应该做到特别做，再后的就要再前，要加倍的猛烈。我已经来晚了，我还坐这个后面，我来晚了啊，还有前面的，我赶快抢前面的，对不对？来准时的人100句话。管他只剩2句，80句没听到，对不对？我还有机会听20句。来晚的人你可能只剩20句听了，你句句都可能漏掉了。对不对嘛？对不对？好，所以呢，你知道这边啊，求你善待那些为善和心理正直的人。你们能不能容我在这里讲一句非常严肃的话？有一天当主来审判圣徒的时候。我告诉你，不是只有那些不聚会、不侍奉、不爱主的人会到黑暗里，还有结识。可能很多聚很多会的，在教会里做很多事的，也是到黑暗里来的。因为主不只看你外面做什么，主更看内在的实际。所以才有那句话，很多人听不懂。他们说主再来的时候，他们对主说：“主啊，主啊，我们不是奉你的名赶鬼吗？奉你的名行许多异能，也奉你的名说了许多预言。主说啊，你们这些恶人、不法的人，我不认识，非常严肃。对不对？今天我们在主的恢复，主的恢复到底跟一般的神儿女最大不一样在哪里？所以最大不一样就是我们愿意恢复许许多多内在的实际。今天许多外面的实行，神儿女都还在做，但是呢，行礼如仪啊，换句话说，只剩下一个形式仪文，里面毫无实际，这个叫做基督教，懂吗？我们不是一个宗教，我们乃是在这里保爱一个活的人位。所以啊，就是说，耶和华求你善待那些为善和心理正直的人。好，最后一句我们再一起读一下，好吧？至于那些对喜欢去道路的人，耶和华必将他们和作孽的人一同带去受洗。愿平安归于以色列。好，这句结束的是非常严肃啊，所以这边是第二段叫严肃的警告，严肃的警告。结束在哪里呢？他说：“至于那些偏行弯曲道路的人，什么叫做偏行弯曲道路的人呢？我们再往下读到以后的几篇，你就会知道。这个特别，你可以先看一下第128篇，128篇，你翻过来这里，这里第1节的话，我们读一下。凡敬畏耶和华、遵行他道路的人，便为有福。懂不懂？这边有一班人是什么？遵行他的道路。”我们讲到128篇的时候，就是说到
他的道路是什么？他的道路就是他做工做事的法则。那128篇我们会慢慢讲到，那你就可以看见，其实我们的主做事做工，这是在新造新造做事做工的法则只有一个，就是死而复活。懂不懂？你要得着他的复活，你要享受他的复活，你必须愿意成为一个把自己摆到死地去。这就是他的道路。这个路不好走，因为你先要肯死，听清楚。好，所以这边125篇这个第5节，我们回过来再来讲。至于那些偏行弯曲道路的，这意思也就是说，因为这个道路的条件不简单，懂了？他要求你先是一个肯死的人。对于许多人，这是一个不简单的事，所以许多人就偏行弯曲的道路。人家总想，我能不能有个捷径，我能不能回避一下，就能够免去这个代价，免去这样的牺牲，对不对？我告诉你，除非属灵的事不再属灵了，如果属灵的事是属灵的，它就永远不可能有捷径，永远也不可能可以叫你免去该有的牺牲，这是不可能的事情，不可能。听不听？如果今天你读书，你可以作弊，这不是今天新闻才讲吗？有一个做老师的妈妈，真的太厉害，那是丢脸的。我不知道她在想什么，就是她爱儿子，她儿子就在那个学校读书，她为了让儿子成绩好，就把题目考卷带回家给儿子读。天下怎么会有这么白痴的母亲啊？懂了？你要做恶，你也做得高明一点。他儿子就从20-30名，一下子考的每次都全校第一名、第3名。你想，别人怎么会不怀疑呢？你懂吗？我懂这个，受过教育，高等教育才做老师，怎么会这么这白痴？真的白痴啊！我看了都不耐烦，我真想去教他怎么作弊。毕业做得漂亮点，这是白痴，真白痴啊！然后多难看！你想想，又是一个老师，又是一个母亲，在学校不是师表，在家里不是母亲的模范，真是一败涂地。阿门吧。说你做的高明一点，可能它不连于生命的东西，是连于知识的东西，可能都还可以有捷径。我读一读，我背一背，我理解一下就进来了。但你要知道，生命的东西没有捷径。麦子不落到地里，死了不会结出籽。到今天科学也研究不出一个方法可以胜过这件事，对不对？动物不经过死的生产，每一个生产，妈妈生产都是一次的死啊，懂吗？动物不经过生产不会产生。今天科学这么进步，我跟你讲，你可以甚至无痛分娩，也要分娩，也是要经过生产。对不对？这是一个生命的法则。那弟兄姊妹，你一不小心你就觉得属灵的事好像可以走弯曲。原来我怎么讲？我们现在很多年轻人不知不觉真会着迷信，认为所谓的高中真理，我读一读我背一背我记一记我懂了一点，我起来讲一讲就是我的。我跟你讲，这叫做白日梦。这绝对是白日梦，懂不懂？因为你要知道，这些东西它都是属灵的。你要不要背？要背。你要不要读？要读。要不要记？要记。你主日也应该起来讲。但弟兄姊妹，这些东西，若是你没有在你的生活中去应用它，去支取它，去经历它，所有这些东西，它不会真的成为你的，不可能的事情，对不对嘛？好，所以你不要在那里不小心就成为一个偏行弯曲道路的人。这个辈子读了很多，记了很多，也讲了很多，对不对？结果呢，你一不小心成为一个行弯曲道路的人。后面他就说，耶和华必将他们和作孽的人，作孽的人就是前面那个恶人拿杖的恶人，就是没有神的人，懂不懂？耶和华必将他们和作孽的人一同带去受刑。这句话什么意思呢？你要知道，所有没有神的人，有一天最可怕、严肃的，就在勇士里面，他们要在火湖里面受永远的刑罚。所以我们要传福音，让他们得救，对不对？但弟兄姊妹，基督徒难道就没有问题吗？
所以外国人不懂，觉得神不公平。反正只要信耶稣，将来都上天堂，不是的。第一个没天堂这个地方，将来是新耶路撒冷，是的，将来都要进新耶路撒冷。但是呢，你若是今天走弯曲的道路，你不好好经历生命成长的必经的那个死而复活的过程，我告诉你，将来你就要到黑暗里面有1000年的刑罚，那个时代的惩治，在黑暗里面要哀哭切齿。听清楚了？为什么哀哭切齿？因为保罗讲得很清楚，他的圣经里讲，对不对？我今生的生活，若是就像牧草河街的建筑一样，不是金银宝石，是牧草河街建筑。当主来审判的时候，主的审判都是用火，对不对？火一出来，所有的金银宝石都显出它的辉煌荣耀，所有的牧草河街全部烧光。懂了？勇士里的火湖是火，审判不信的人。千年国度里面黑暗哀哭切齿也是火，也是火，烧毁你所有今生不真实的见证。所以他说叫他们一同的受洗啊，懂吗？这不是说你也要灭亡，但是意思就是说你要非常严肃，非常小心，不要以为我们既然信了主都没有问题。主是非常公义的主。那你说主啊，你太狠心了，不，因为主爱你。所以主必须立下这个惩治和奖赏的原则，为着迫使我们今生在地上成为一个认真追求他来得着上好的人。就像任何一个学校，对不对呢？像他们在学校，因为学校有考试，对不对？学校还有补考，补考不过就有人气。你说啊，校长你太残忍了，哎，教育部啊，你们真的没有人气。他爱你啊，学校爱学生啊，对不对？所以他必须严肃的定下这么一个制度规范，迫使学生用功、努力、上进，对不对？你既然交了学费来学校，学校就愿意让你得着最完整的教育。好，所以这个小心一点。他说，耶和华必将他们和作孽的人一同带去受刑啊。愿平安归于谁啊？以色列。你们发现这个字又出来了。愿平安归给谁啊？以色列。归给以色列。弟兄们归给以色列，弟兄们姊妹们归给以色列。但愿我们都成为一般，让平安能归给我们。什么是平安？就是当主来的时候，我们见主，我们平安，主也平安，对不对？主见我们真平安，非常的满意啊，非常的满足。因为看你珠光宝气啊，懂不懂珠光宝气？你最好不要今天珠光宝气。你今天太珠光宝气，你将来就灰头土脸。听得懂听不懂？我这主要就是让你们痛苦。懂不懂啊？对主内们啊，今天珠光宝气，你想想，你今天如果要珠光宝气，10个手指头要戴20个戒指，你想想看，你需要牺牲多少聚会，牺牲多少追求主的时间去拼命？那你将来能够灰头土脸。主的火一来烧，全部在主看都叫牧草河街。按照你这样讲，我们今天都该灰头土脸。你不要那么极端嘛，我就说我们有的姊妹啊，也真的是实在太极端，那个邋遢，你懂不懂？那个穿着啊，再多都没有。我说有的啊，你不要问一下，这实在有的，你要穿的庄重，穿的端庄，对不对？穿的大方，但是不要珠光宝气。你不要这样看我，你觉得有什么？你穿得很好，他很无辜的眼神。弟兄们也一样，那弟兄们不要天天想我要穿名牌。我觉得天下最愚蠢无知的人就是搞名牌。算了，不要再想了，没时间了。弟兄们，那我跟你讲，你今天能够非常合适过你的生活，主来的时候就珠光宝气。什么叫珠光宝气？就是你这个人呢，满了属灵的金银和宝石，都是坚固的，都是扎实的，都是永存的，能够让主的火在你里面经得起他考验。那天主来看到你的时候，真是平安啊！你怎么做新娘子？反而我忘了你的名字，你叫什么？什么？韦如啊！主那天看韦如。哇，不得了！从头到脚珠光宝气，
台语就是秉公相向。哎呀，说看了多平安，对不对嘛？多平安，因为主知道那个火不会毁坏你，那个火啊会让你更荣耀。哎阿门啊！你那天看主，你也很平安吗？对不对？你会很平安，你巴不得主来，主啊，快快让火来啊，使我的身上显出该的荣耀。你也很平安。但若是你今天烛光宝气，你一定啊见到主你不会平安，对不对？两个手戴20个金钻石，两个脚戴了五个这个什么这个脚镣，那个脚上挂了5个，手挂过，鼻子还挂了个鼻环。你敢不敢那天主啊，赶快来欣赏我啊？你看，对吧？你都不敢嘛。主见你也不平安，对吧？你见主也不平安。什么叫做以色列？以色列是被变化过的雅各，被变化过的。雅各这一生啊，抢啊、夺啊、骗啊，你知道到了最后他去见法老的时候，他有没有什么？所有他抢夺骗都没有。哎，你们读过雅各的故事吗？都没有，因为大饥荒嘛，大饥荒根本什么都没有。从某面我说过，他是一个难民嘛。但是另一面，他见法老的时候，他那种的豪迈，那种的庄重，那种的气度，从某面来讲，他应该像乞丐，对不对？然后呢，是外面什么都没有，还瘸着腿。我上次不是讲的，真难看。我是他，我就说我绝不去见法老，丢脸。他去见，不知道在手上，搞不好还弄个助行器。那时候当然没那么精致，在手上。绝对走得慢，年纪也大了。那时候年纪非常大，100多岁，100多岁。所以我在想，大概有人扶着，他几个儿子扶，但是还是有的手还要扶一下。哎呀，全场光等他从皇宫门口走到法老座前，就要等多久啊？那个过程，我跟你讲，你要从外面来看，真不好看。你会愿意让人多少文武百官的眼睛都盯着这么一个，简直像落难的人，又是一个残疾的人，一直盯着你看这么久，看到人家都看不了，怎么还没走？这样子，走到法老面前，你吓一跳。我想那天他羊也没有，牛也没有，什么产业都没有。我再说他是饥荒之地来的，但他走到法老面前，忽然伸出手来，干什么？不是讨东西啊，不是跟法老讨东西啊。要照他以前他可以讨，为什么？因为我儿子在你这个埃及，没有我儿子就没有埃及，没有约瑟，今天埃及也照样全部荒地。就凭着我儿子带给你埃及这么多祝福，给我所要的你都要给我。他不是这样，那天他走，懂没有？不是手掌向上，手掌向下，祝福。他那个脸皮有没有太厚啊？他脸皮有没有太厚？那天他手无分文啊，他祝什么福？懂吗？法老是一国之君，需要他什么祝福啊？你们到这两边嘛，但是这个雅各非常坦然，升到一个全地当时的这个大君王面前，受神的祝福。那个祝福说明什么？就是说明啊，法老在你的手中有金银、有财宝，有一切物质的这些丰足。但是啊，你没有永世的东西，你没有属天的东西。我两袖清风，我